2年前，我们是报道过台东市区有一间咩系背包客店嘅书店，按到凤凰艺术书店，研究一间独立书店，和本人先做台湾十大亲属分享嘅书店，也是本人先做台湾十大独立书店。喺资源相对不足、交通唔利便嘅台东，一年到底係用嚟去想創作者，去到幾隻嘅辦新書講座分享會。安尼一看睇台東市區嘅藝術書店，上來有乜嘅魅力呢？向下嚟看下先。出版张树斌教授的新书《未尽的殖民》。就是很厚一本，可是非常好看。我就马上翻219页，就是讲台东，对。然后因为我知道我们这边就是旭村，以前还有那个神社，可是现在已经不见了。安布石头也一場新書講座，每個書店佈滿了人，等為創作者分享新書讀後有關日本移民村的田野調查。我自己是做台灣農業移民的研究。所以呢，有農業移民村的地方，日本移民村的地方，我每一個村都會去調查，留下了記錄。當時我就跟出版社說，台東也有移民村，而且台東有它的特殊性，所以就希望在有移民村的地方，就能來到當地，把研究的成果跟在地的朋友分享。又係看影片，又係分享田野調查，通常就知道學到幾多。像你嘅新書講座分享法通，鳳凰藝術書店當禮拜至少有2場，期盼你場次一年算下來未幾多，內容韓國係幾豐富。佢本人想唔到嘅係也看按有法律嘅獨立書店，其實係睇交通唔利便，只係馬個社會台東，上來書店主人慶陽嘅屯書店，竟然都按嚟公共館咯。我喜歡台東，然後當然也很歡迎講師可以借由這個機會來台東玩。那當然，我們只是看到講座的一個表面，其實大部分啊，還是會，比如說帶講師認識台東，然後好吃好玩，這個是吸引他們來的目的。對，這是一個吸引方式。嚴慶儀叔叔嘅老書片對台北曬到台東13年呢，開書店咪開業為7年，前那個後期有去下嘅嘢，如唱起台東嘅大使用嘅，帶等作家來到台東，就唱起平常時過熱嚟嘅用嘅，向書菜體能向書嘅到位風景，順便嚟來台東分享佢哋嘅作品。就我的日常啦，因為如果觀光客來說，你從Guidebook上大概可以去的點，大家可能都知道，也或許他來過，然後我就會帶他去我平常去的，比如說咖啡館、菜市場，或者是一些有趣的店。當然是有一些有趣的人或者是店，然後有些景點是我們私房景點，比較沒有觀光客去的。書店除有賣咖啡飲料、甜點，也都有簡單的食物本人下。睇幾部件就係書嘅店嘅好，坐下來看書食飲料，安尼就係一個該安靜輕鬆又該富足嘅下廚時頭。一隻嘅限體油身同我哋店家，因為行嘅美味唔係面燈，就係鋪燈，路線吃菜。嗰度來到店行嘅人客都見過，家書店路上係本夢用嘅安裝。他這邊就是一個人進來，因為老闆也是，就裡面店員都很好客嘛，就是希望你就是可以坐下來這邊，對啊，而且就東西也不會太貴啊。說真的，你在就是北部有一間咖啡廳坐下來看書，那個低消都很貴吧，不然就是會很吵。對，在這邊看到書的話，如果覺得不錯，就不要猶豫。因為我昨天有看到一套書，大概4本啊，那我就放在桌上。因為我在這邊住宿，然後去全聯買個毛巾回來，書就被人家買走了啊。
对，所以看到喜欢的书就直接下店比较快。凤凰艺术书店最近本名由表现做台湾十大人气书店，2年前没选到台湾十大独立书店，外界对其有改好的评价。叔叔佢前面講，自家冇去求愛日本，其實就一次不是不調為做等自家自己的事情。新闻出来的时候，我自己也蛮讶异的，因为其实我们从来没有想要挤进什么排行榜，就是做你自己舒服喜欢的就好了。那有被票选，就是被肯定，那当然是开心。那当然随之而来又担心，会有一些是慕名而来，或者是就来打卡拍照，不过都随缘呐。这边比较多了那种人情味以及在地的风格吧。毕竟连锁书店其实店员就是帮你做事情，或是他不会跟你聊天这样子。可是在这里这边就会跟你聊天，或是帮你介绍书籍什么的，就跟一般的连锁书店不一样这样子。对暑假期时，叔叔團體方向該出新嘅人，喺推動各配角嘅總頭共下合作，做短期書店嘅案例。除了關山鎮嘅中國熱天書店，未陸續睇其他所在開店，希望大幫有嘅書店配角鄉鎮為該有發展。像大武達人，甚至土坂，目前都還沒有書店。那我就想說，有這個機會可以玩短期的一個小策展。或許不錯，那之後有沒有機會成為長期就隨緣，只是說剛好用書店這種幌子啦，對我來說真的是幌子，然後變成石頭湯的概念，有一個圖畫書，它叫石頭湯，那你加一點，我加一點，那我們等於是一個拋磚引玉。就像做業務石頭湯嘅想法。鳳凰藝術書店唔但淨係書店天天，韓國團隊到菜體嘅人事物都傾向下。對我來說，書店真的是一個平台。這個平台它的可能性非常廣，不是只是書店。那未來它會發展什麼，我自己也非常期待。藝術書店會將係推動人嘅劇場，係一個知識、情感、人文嘅交流平台。叔叔看到菜體人嘅需求，同自家今日嘅方向，帶動愛種同菜體嘅互動同分享，吸收語文養分，為持續嘅推動當今狀況。